众期待的剧集《法证先锋4》将在17号开播。这天，电视广播有限公司节目及制作副总经理杜志克先生，连同剧集总监制梅小青，带领剧组一众演员齐齐戴口罩出席祭招，为剧集宣传造势。主演之一的李诗画生日就快到了，祭招上一众拍档还齐齐唱生日歌，为诗画提前庆生。这部剧阵容鼎盛，特别演出的米雪、谢贤祭招上都有现身。米雪和四哥在剧中负责打头阵，第一集就会出场。剧中四哥还打了米雪一巴掌。演法医的李诗画在剧中有很多超长对白以及专业名词，诗画也说是他遇到过的最难背的剧本。我觉得台词是最难的，因为我之前拍过小青姐的第一部的宫心计，我以为那个剧是最难，因为是宫廷嘛，但是原来时装会比古装更难，因为我们讲话的时候节奏很快，而且是没有你说没有时间给你呼吸想，真的呼吸都没有，真的那么夸张吗？哈哈哈哈。然后你是法医，对呀、啊、对呀、啊医生通常说话都很快，所以我说话对中音，而且我讲话是比他们可能真的是特别特别的快，所以大家基本上都不知道我在说什么。而谭俊彦就说，剧中的跳舞场面对他来讲难度最大，幸好有太太陪他练舞。因为全公司都知道我跳舞是最厉害的那个，左手右手完全不协调的。不过还好，就是我太太她帮我，就是练那个舞，然后就一直骂我，所以最后就没有踩到你。没有骂，她很疼你的。那就算她要求很高，对，那最后那场戏出来还挺浪漫的。伟哥满意这个舞伴吗？非常满意啊，是因为有一个很厉害的一个老师，舞蹈老师帮我指导他，所以我就拍的时候非常的顺利。受疫情影响，情人节很多人都会选择在家过，避免外出，但郑俊宏就说依然会和何燕诗出去吃饭庆祝。我会出去啊，我们已经订了一个餐厅，因为这一年是我们两个最后一年是单身的情人节的，所以就出去玩一玩咯。好 sweet 哦。但是就是挑选那个餐厅会不会也是很小心的去挑？对，就挑选一个比较远一个比较少人的一个餐厅。很多人外出时都会做好消毒措施，好像汤洛文和家人一起去旅行时，去到哪儿都很小心消毒。早前亮汤在社交网站上载了一些旅行照，和爸爸的一张合影照更被网民赞爆。还有人说爸爸汤镇宗有点像任达华，亮汤也有留意网友评价。在那个网络，就是我的 IG 上面 post 这个照片嘛，然后他是我有史以来最多了，有史以来最多赞的，真的，对，4万多个赞，所以就觉得哇，好厉害啊！然后大家都很想我有那个男朋友啊，对对对，不知道过去啊，是老爸，好，但是就是很多人都赞老爸，就是长得很像任达华。我觉得我爸爸自己也很帅了，然后他们两个是各有各帅。在剧中一人分饰两角的陈敏芝就说，这个有人格分裂的角色是他从演以来最有挑战的角色。这对于是很大的挑战，因为我在戏里面就是那个心理学家，其实我真的心里最有问题就是我的有一个人格的障碍一个障碍，我是入行第一次演这些角色，兼职小青姐她跟我谈故事的时候，我就被这个角色吸引，我一口就说啊好。我帮你去演这个角色，我觉得很好玩，很是一个很好的故事。制作过无数经典的金牌监制小青姐早前宣布退休，《法证先锋4》作为小青姐退休前最后一部作品，她也说特别有感触。都在第一次在这个剧里面，可是我真的要特别要谢谢杜先生，他给我们很大的支持。我们一直拍的时候，我有什么问题啊难题，他都替我去解决。还有就是谢谢我们的台前幕后，我们的演员他们很努力的去完成每一个场口啦。还有就我们导演跟我们的团队，每一个还有编剧，真的很好很好，我要谢谢他们给我一个
很好很好的纪念。嗯，那接下来就是小青姐是不是也有很多的一些节目安排呢？对啊，一起做了40多年，我不晓得我停下来会怎么样，因为还没有停下来过。对，以前呢看哪个剧啊，每一个我因为我很喜欢做那个功课的，每一个剧我看很多很多那个片子。现在我会坐下来，然后选自己喜欢的。还有，因为最近很多粉丝他都说，哎，我做过什么什么什么剧，原来我真的做了很多剧的。对，我会慢慢再重新再看一看自己的剧，看怎么样啊。应该很多很多事可以做了。